没讲哦啊，新神了以后啊，主神就可以同解决所有事情，不可能呢。你讲社会可以积分有拉嘛，所以讲每一件事情你去主动去做。比如讲一件咩嘢路塞车咧，人下来就自费一下，人家防骗过嘛，后边人家防骗嘛，我那举手之劳。对人有帮助啊，人方便，骗人方便，我那个双点会不人分数啊。20多年来，林秋林就来点五色的行李箱都对岸的工厂，唔但将桃园的乡镇业实实在在的技术经验，俾老记人生当中最重要的行山观念带去体溜。对财政工出身，头摆出国对做商业转行到其他产业，结果投资失败，了为千多钱。林秋林果不将停顿业界众多年的脚步，转移到泰流建设工厂，没想到电脑本业转运呢，事业更做更好。林秋林对研发的追求，同对密谋密策的坚持，受到世界各地知名厂牌的认可。东都父爱运通三夫都指天同意合作，做得有一下很难的成就。林秋林讲，就系因为佢从小就喺穷苦的环境当中成长，锻炼出来做事情勤俭实忙同认真的态度。苗栗公馆乡头半年合作爱聊下。黑客感染到苗栗开发时节的核心天气，包米因为冬天太天黑，官府喷工，也是公共建筑的喷工事务所采天。到1920年设立公馆总部后，公馆的名字就沿用到一下。冬天农业相当兴盛，到林秋林的老父老母就有几大片的芋苇田。也特别牛卡的田，特别要芋苇吼，很毛料的。毛料诶，一两年我用个稻草哈，个个呢割禾诶，个禾诶，打完以后用个茅屋茅屋米一两年，做这个改地改到多百米安盆，哈，安尼，哦，做茅屋诶，因为做乡下有茅屋诶，公阿对面呢，其他全部都瓦屋，所以阿迄个真苦。那个屋个水灾来崩塌，因为内转的嘛，崩塌以后就将啊施工的屋个做一下，也特别都落屋，就搞无用到都是加来下啦，嘿，我也都阿公堂，嘿，大家林家同学。我阿公堂都特别爱屋个，阿施工呢，阿想施工都大家发起，大家就做起啦。所以咧，中间咧，我喺日本搭手工咧，出千多钱，所以他个当难得，哦，过年过节就会转来一片居住。他远咧就一年一拜，他近咧就一年几下拜，哈，有五月节啦、正月半啦，他搞会转啦，所以难得。我还算太放，所以有年去他个一难得。过年我有得做台中啦、高雄的啦、哈、东势的啦，全部过年一年会转来拜。转到台湾有限的时间，他就会转到祠堂拜阿公婆，看望还很多老屋的阿叔阿伯。除脱之主转去国小母教攀同学会，每是他当年的重要行程。托公馆国小的成发，除脱好教的记忆，还有一件改变他人生的大事情。那头摆吼，我靠，行到也差不多30-40分钟。台湾呀，还有这个有个办公室作业，还有读书的作业，问来问去，啊，这样子的哈，还没钱的读书。哎，俺老师讲，哟，那么多俺命啊，讲，哎呦，俺也等于没补习，哦，因为成绩还好嘛。他讲如果哦，年轻人有个当穷啦，没办法，没钱的补习啦。俺这吴俊明老师就。做楼下，伊都楼当。我讲过，哎，哪一个？哪只很多留年轻点，我爱。就啊，你下来，就带我去补习班。啊，补习班就补习费就，其实他爱交，也一样，反正爱唔得啦，反正爱就冇交，交一百点点。所以讲对俺人生的改变，心态，
因为家身爱无补习，爱都每天小学毕业都做工作个。苏道恩是吴俊民先生的帮助，彼此都非常感恩。不过因为家境困难，上位读书四四年级的林秋林就开始利用暑假买糖诶，同便宜诶。五十人年前，我就会想办法去夺糖来买，讲买便宜，买便宜就一件，一件就我会去看四桶便宜，哦，面前两桶开四桶。啊，卖营业，我就可以赚15元左右诶。啊，算啊，学费都拉咧，系咧。所以讲啊，特别学费去家用，所以初中加学费都去家用啊，去家都可以赚钱。啊，要建筑爱进繁衍的地方。虽然新冠都对去家有动到期待，不过伊咪当清楚覆盖状况。林秋林当家就决定为离开学校教育去沙飞做事。啊，都到初中都唔敢再个读个呀，所以就去台中，那个台新的水泥厂，啊，去家都带70余人，哦，青年主义我当记得，2018毕业典礼，青年主义就开始上，去台中台新做水泥的工厂，啊，隔壁个很多张碧生先生、先生，哦，他都介绍我一个，亚板没有做，我就全部拿亚板来做。因为亚板一年做一年两年加，我刚才当然想要赚钱了，做一年两年的薪水当然当好啊，啊就，但是呢亚板就爱去啥做啊呢？变到爱说到19岁、20岁，爱就做科长，但是爱做科长爱虽然爱无意外管理来讲，爱无读到很多书，但是呢爱当生意对爱所有的员工，哦，爱有一班呢爱记得。这样子的吼，俺老板吼，3张月无发薪水哦，每个月存到5000块，5000元就讲，哎呦，老板无发薪水，我将个5000元加所有员工，我咪无想到讲，哎呦，每天都是唔会办个，咪无安尼想，我想讲啊，就拿不太敢。林秋林喊董家就先做厂长，可能迄阵开始做嘛，佮都唔强。退伍的林秋林就把握机会，接袂头家的工厂，开始做七家事业。做边做呢？变做个厂阿只严先生，佮多老板咩？俺做厂做下厂长，还当做某一年，佮都冇去做个啊。因为搿种农业危机，民国63年到64年，如果佮冇去做个啊，冇挨冇挨冇，冇继续将来做啦。好啊，俺就重新办地方。我就亲啦，太太、我妈妈、我妹妹、我弟弟，哦，再个我太太姐姐，我个亲啊同学，同学又亲家妹妹，安尼开始做起了。面对环境的变化，林秋林的事业每转移到中国大陆，头摆台湾工厂无限生产的情况就看唔到诶。不过，为了工厂员工设立的幼稚园，还是土庙的公馆持续运作。每年逢寒后生的时节，就经常到林秋林的身边做事。26年前，这家宋宝伦生意呢，就托付在幼稚园的拜托育。据最了解的样式，林秋林设立一个幼稚园，对员工有几重要？现在是第几届了？第25届。哇，真的，我女儿那时候是第2届的。以前没有什么周休二日啦，就是礼拜天都是基本上都是会排上班的，所以那时候林总有考虑到说，那因为常常会提请假嘛，工人会提出要请假，然后请假的原因什么，要带小孩啊，没人带啊，所以那时候呢，那林总就想说，哎，这样子的话，来自己用自己的企业来开一所幼儿园。那来一方面可以照顾自己的员工哈，那二方面呢，那公馆乡的一些这些的乡民老那是乡亲嘛，也是一样可以照顾他们。然后我记得那时候公馆的这边的幼稚园哦，有这种的规模的，当时都还没有。虽然一下无工厂拖腿完呢，不过咁的设计娃娃茶
和那对大作出开始照片太极小风非动体的居民服务。我做南河北河东院呢，南边中央一在，我想讲哟，万一南河北河安院，某天也有汉白行政院做一总统啊，做一出席，跟人魔术都高用，所以呢哈，可以40分钟接，明白？我咪冇假接。哦，我爱幼稚园，我要纯苗的算便宜呢，轻便宜呢，因为我还想法就讲，我咩可幼稚园赚钱。我有工厂咩？我工厂赚钱，哦，做好个呀。所以讲幼稚园咧收费较大。啊，开始幼稚园噶哦，礼拜六又开始双休噶哈。啊，当到幼稚园，他讲员都没收礼拜六的学生啊，我咪中央收。跟俺个老师讲，啊，人家爱礼拜六还来上班，我讲怕照样加班费本啦。因为他被员工没需要你啊，但是你当多。家长呢，伫礼拜六嘅工厂啊，咧上班啊，啊，你暑假呢，比如提天数，所谓嘅礼堂看电视咩吼，人特意照顾啊，所以我做幼稚园做将近30年，我请特别嘅利息也好，各种也好，我特别台币呢，差不多2800万，他可以做幼稚园赚钱，我做幼稚园了钱，但是呢，因为我有了一笔钱。所以双田从啊工厂不爱穿简装嘛，哎，哎，我正常还没唔想做，哎，料钱的工作，但是呢，哎，你想到讲，爱料钱，但是爱穿到工地啦。阿妈家家，阿妈家家，家本王餐，家本王餐，好教，好教好教。那其他幼稚园都无穷用的黑。除了拜六和那有生人的来托育，相对于一般的幼稚园，从头强调素质教育，一片沙铁片加强学化教学。因为林秋林认为，托学家长本身人的学习模拟是当重要的事情。从小开始点钟，争取的学习唔忘本。幼稚园同学化身上的用心，每得都会动到的懊恼同倾听。头摆数到线上的声音放出，一下林秋林每老一份声音发扬出去，本教育的希望种子继续传播下去。对眉毛密集、十分充实的林秋林，平常又是样板搞员工呢？他要求的工作细节就是很严格。必须每一个都要是说，比如摆一个筷子，他就要求啊，这个筷子要这个，比如说这个起这个玻璃，就是说不容许你说有一点点的说，啊这个就随便了，那个方便了都不行的，必须要做到就是说非常的完美。片是林秋林和苗栗公馆的办公室，发发的床起，一下抢几十人土地摆办公。沈善先从1991年天天动到传统产业的脚步，使到太绿起嘢。不过其实，本单林秋林唔希望到太绿起晒工厂，点都希望做得留到台湾故乡做事。他家就做得太绿起咧。因为水业工资贵嘛，哈，做得太多业，我想，啊，某一天呢，伊太凉啦，留到台湾，所以呢，拄拄好，一只朋友，朋友的请来讲，我就今日做马桶厂，也不能做马桶，我想也好，就可以做马桶改行，哦，但是改行呢，天地配合，人和配合，所以呢，都不免所有的钱都涨到起来啊。啊，做对了没办法，还是做本行，所以做本行也太累，以后就变成做一个办公室。飞祖寺是中国泰流广东省的历史文化名胜，虽然无列入禁止地区去做重点发展，不过还是重要的交通中心点，对头摆就有一栋门户的名号。是珠三角建筑群的一份子，
是一个以爱乡献金枝为主的工业化城市。林巧玲赴约投资失败过后，本期重新拓展事业的地方就是非洲。对一条生产线开始，到一下最高60条生产线，人工人数每对几下十三，增加到5000-6000人。最重要的关键就是转变同创新。对本地传统的水衣衫裤，发展到一座高级的防风防寒衫。那就在40年前开始做的，很简单的水衣了哈。慢慢的就进步到有衫了哈，一种个水衣简单。哦，慢慢又做到一种啊工作用的，工作用的又慢慢的进步到一种，哦，较复杂了。复杂做完以后，像呀，也就那做机叉，我都摆的，也就进步到一。有衫，有裤，就慢慢的进步了。来到泰流都做了进步了，都也已经进步一两衫，一两衫有400件，当做当可以哈，很复杂。要种个水泥每一批，加个热气热气可以出来。所以呢，你讲擦要怎么擦，擦了完之后嘞，没擦好嘞，一两衫都没用嘞，为什么？有没有？一地都有层胶，水淹唔得，啊，气可以出来，所以你炒来磨些一两层就剥熟了。也就泰流嘅南北极考察，去南极、北极就用亚种嘅，哈，用眼做嘅，哎，因为也冇简单做，没重要，哦，都南北极，哦，南极考察，哦，也就连身呢。哦，为什呢？因为中央南极、北极。哎呀，总共呢有23000种，哦，养殖。台湾的没拿来哦，从泰流21年的时间，有23000种在一地度，哦，可以讲全世界养殖最多啊。除了对工作方面无乜嘢嘅要求。林巧玲对员工的想法没特别重视，对员工有帮助的事情，他就会当做自家的事情来处理。他要求的工作细节就是很严格，必须每一个都要是说，比如摆一个筷子，他就要求啊，这个筷子要摆的。就比如说这个漆，这个玻璃，像这个筷子的话，我们这个桌子哈，它稍微的这里不是小了一点吗？如果这样子摆的话，那筷子就会凸出来了，会手啊起来会碰到，那一定这样歪一点，然后这个就刚刚好。他对每一个事情都要求得很细腻，很认真，就是说不容许你说有一点点的说啊这个就随便了，那个方便了都不行的，必须要做到就是说非常的完美。不会说有一些啊这样子差不多了，那样子还好了，那是不允许的。前几年我去山东了嘛，比山东前几年的价格还是不错的，那个价格就是这个品质还是不错的。哦，山东好还是我们好？我们这里好，不要纵容他们了哈。没有没有没有，该怎么样怎么样，怎么也得符合我们的标准呀。不错不错。没有分看看。真的挺好的，这段时间做的，这样做的不错，还是有一定的。不过我们总经理常常是说，你做好简单的事，就等于不简单。所以说要求我们每一个动作，就是要做得很细心。所以我们做这一件衣服，比如说我们那时候是我们刚开始的时候做这件衣服，我们要怎么样把这件衣服做好？做好了不说，要让客人怎么样对我们的品质放心。就要从这些小细节去做起，不是说我今天这件衣服做好了出货了就 OK 了，出货了我们还要去说关心我们货出出去，客人收到我们的衣服还有没有问题，还消费者的买到我们这个衣服还有没有回馈的意见，这就是我们要去做到的，就是我们要对客人负责，对消费者负责，不是说我们今天把这单货做好了，钱赚到手了就了事了，那不是这样子的，总经理要求我们不是这样子的。从头阿摩忙走，就做唔得去做事。当初天草爱水木，俺部头生意店天草爱管火水木，
工厂底部的员工，其实为看着七个新人的用心去照顾。即员工做马工，伊个模式坐船，俺就下心的不加爸爸妈妈。个员工下心的骂俺，俺模式坐船管嘛个事呢？你做嘛下心不加爸爸妈妈，加爸爸妈妈？你骂俺的，我下心的骂俺。我没办法吧，因为你是六七岁啊，你做安逸的地方来，也半夜没没人管啊。跟左边部六点吃饭，早晨磨身都见面当主，甚至将要十八点钟呢。磨身也身体唔好啊，佮有样个讲呢，中间呢也坐船安插，挨磨身，其实这种是难事。佮挨讲，佮你们是马鞍哦，有诺波哦，诺波有卖草粉，诺波有卖薄诶牙膜啊，像是粥啊面啊，然后啊，佮挨诺波，佮挨就。包围我也做，炒粉我也做，还有六种，啊，叫都无法讲啊！刚刚安尼全部都有了，跟模式做船也问题咯。所以俺公司有一整年有三日模式做船嘞，下次呢不叫爸爸妈妈。过那个三日模式做船，俺暑假七日的伙食，因为俺公司是衰不值钱，哦，所以俺暑运七日，那一整年有七日模式做船。买咗书一张页咧，伙食费浪费嘛，我爱要求伊，只要你适当伊身体上会好嘛。一条要求，托员工投诉上地杯看到的反应，唔免每一个人都做得接受。唔过林秋林坚持，做嘅事情就会去做，其他体育场嘅干部就会透过安尼嘅方式来托，天天咧来栽培。一开始你都要求伊，要求伊以后。因为官铺都会增少，不做个牙的官铺同样无重要，所有牙官铺全部做牙来体六医生两年，医生一年，牙所有官铺全部做十五年以上，八个年年，牙官铺牙开始在限价，牙就动手些。第一，牙官铺系不好，牙觉得唔会用的，佮对牙板牙面都不好，牙用的以后佮咩唔会对牙忠心。牙官铺会讲。就是呢，唔爱食坐船，以后一定会身体唔好。啊，身体唔好，你培养越多的干部个，紧张有办法，伊也有请假，佮有请假。虽然呢无搞好，做唔得成干部。你讲讲呢，佮虽然呢一下佮都无搞好，等到都背面去做牙的创装、科装、经理，经理都要反下虽然呢做好呀，伊那有办法同管理咯，要做到面前多一事。后背少一丝。虽然平常对干部相当要求，不过应该本员工的福利绝对唔会少。我所投入片从头做到看得到一个当铁票的景象。新人呢同老人家托工厂发现地背运通搞了，原来投入的厂区总共有360间的公婆房，同一栋加建了。成为一个生活安适又充满活力的新型生活圈。现在是谁最久？香林，我最久。你多少年？他到今年满就23吧，是吧？23年。23年。第二个是谁？第二个是我。你多少年？也是一年进，都是91年进的。你们谁先？同一年。香林先进几个月了。对一条老干部来讲。对后生都一下，都投一间公司，听听林秋林向下打拼，街道感觉林秋林就像阿爸强样照顾街道，日子三厂已经是街道的天一个屋卡嘞。一边呢哈，一边挨到初一十五都准备。蔬菜做唔得蔬菜，嘿，叫落叶也做唔得，哦，爱叫叫钱也做唔得，那生命我不爱了赚钱，哦，所以唔是用到也来会钱，哦，你用熟的也来会钱，安尼就较唔好。
天长江，天气地杯秋游动都人开始发通的。夜外带动生人呢，都冲起门后失走。土鸦片生人呢是在做船，没是不是钱呢？还会靠失定机。生人呢唔好因为夜外无注意到就无失。几年级？一年级啊？二年级啊？啊，快点吃吧，吃饭吃饭吃饭。你吃一个菜，你不吃那个，那个不喜欢了、啊。林秋林是讲有限，就会来一片空空的。前生其实没有风吹，未太寒么？何什么？要合生人的口味么？对其来讲，是讲阳光是假生人的，阳光的生人呢，就是七假笋呢，爱好好照顾，本家都顺利成长。后来他再不去吃饭了，快点给他包子了。后来来不及的，来不及的拿包子了。啊，快点，你要拿包子啊！你没拿包子。好好好。老师辛苦了啊、哦！再见。我是喺我家工粮嘅做，做了两十六年，然后将，我同我老公将一下过来两嘢，就觉得两嘢环境啊，五星村嘅文化呀、啊，都好吸引，我两个人都觉得比较适合，两嘢工作。公司福利算比是其他村嘅话，就算好好咯。像讲嘅提早佢可以搬家境家属搭两嘢住，可以搬一只安心点。唔会话即系想话哦，我两个做，第二我想话客人感觉又问你，然后又如果系小朋友啊，或者老人家，生病啊，或者唔舒服嘅时候，又爱担心，又爱话自家里啊一啲养伤，自家里工作心情，第二只大两个话，小朋友以后读书啊，用啊教育方面自家里有亲切，唔会话。容易产生感情方面来的问题。托家境两老辈，有一些在体内，当风中的各种强吹。原来是林秋林鼓励大家多多利用创起地波的空气，中强吹各自。一方面本身体有做得发通的机会，另外一方面两公婆恰好做天色，没增加的情感的交流。廖子从穷山土创起地杯成长，出社会就到老板去做事，没结婚托本用的。不过头一个生人的出社过后，佮喊去结亲，带定七家本用生人的转到创起，老阿爸阿妈穷海土创起地杯天机，佮讲喊去土一片最有物卡的感觉。我们来这里发展，来这里工作，来这里住，就有很多方面的原因。第一就是老板，第二就可能是我说的老爸老妈都在这里，也确确实实我也在这里长大的。其实就怎么就是说有感情了，就好像这里就是我的家一样的。所以我也不想说到处跑来东奔西跑东奔西跑，然后我也没读了多少书，啊，反正觉得外面也是打工。这里也是打工，那我还不如就是说在这里待得久一点的地方，是大家都认识熟一点。廖志从的阿爸廖芬友和工厂地杯服务23年，对于做阿爸都做阿公，做得肯定贵家人讨一片安心慎重过安稳的生活。对其来讲，都会感谢林秋林对员工的贴心老照顾，自家亲身体会的。因为今日当选来讲，同我因为我30岁将两个人啊孩子全部都生了，对其他年轻人的想法呢有所不同。再加上呢，就总经理对我种的关心照顾呢，吼，确实呢我感觉到情同父子。像我小孩，我家最小小孩，生下来个就相对来讲身体比较差，因为在我的公司就老总的关怀照顾。
让我呢就安心在两边工作。我后手话意思，因为我家庭的事情或者我个人的事情呢，来影响工作，而且让我能够两边呢安安心心去做。从林总的这种的个关心呢，吼，可能有些人认为佮关心过头了，但我认为呢，就是系好多年轻人冇办法去想象的东西。林巧廉唔但将本员工要安心吃的蔬菜，佢还托创起地杯设立诊所，将专业医生来看诊。二十几年前，一片还是方言之下北里地杯唯一的诊所。1993年噶，我有只员工托四川来的员工，我感冒十公日啦，十公日我冇去看医生，我总冇去看医生咯，看唔是医生吧，爱钱吧。这种事很痛苦啊，太久以来很难开始啊。我说哎呦，用我安尼，我就开一只诊所，就做工业企业，开一只诊所。开了诊所，刚开始一张眼可能会贴，可能台币要几十万元咯。哎，但是慢慢的，这只工业企呢，越来越多人，一个工业是贵翻啥，算算是贵翻啥，哦，啊贵翻啥的，全部人都去挨看医生，啊都不免。差不多一年以后要找赚钱吧。我那个曾医师讲，中医你，我也不是不钱的了，我也会赚钱的了。我讲摸那赚钱都开始这个光大，不太够帮忙。哦，所以讲我个就不太够方便。多少人都有人生当中当困难的时节，土林巧廉的人生当中没有见过当多的风浪。古吉科宗教信仰带本次家心灵安慰老乡上的力量，更因为宗教的力量，做得本人正面向善，鼓励大家多做好事。故说每期待七家做得老安尼的声音带起太多。没讲哦啊，先生了以后啊，就神就可以同解决所有事情，不可能呢。我相信呢，没有没讲啊，出世噶哈啊，就拿鸡鸭拿水果来拜玉皇大帝，玉皇大帝都不能出世噶哦，安尼老都冇公平的啊。你讲社会可以积分有拉嘛？比如讲我去到机场，他家就给推车全部乱标。我坐灯查啊咩？我灯查来讲埋咩？我坐行有咩行睇咧？我就推出送就送过来，我又好加分啊！所以讲每一件事情，你去主动去做。如果一见面一路视察咧，人下来就自费一下，人家防骗过嘛，香港人家防骗嘛，我那举手之劳，我冇得举口之劳嘛，对人有帮助啊！哦。人防骗，骗人防骗，我那个双点会不人分数啊？林巧廉表示，江氏会托创起地杯设立神坛，唱起味道宣扬一个声音。天天呢，广场地杯的神坛，每成为当天人老台上信仰的中心。读云南时代，我们农村，然后老人家习惯就带我们去拜拜，所以透过这个机缘，大家认识，然后经常来这里烧香拜拜，有些时候祈求心里面一个怎么讲，就这么一回事哦。信仰的东西，个人啦哈，啊，不一定是说完全百分之百谁对谁错哦。啊，但是我自己的情况，我自己觉得我自己很不舒服的时候，譬如说有些是真的很不舒服的时候，下来我会跑过来这边拜一拜，然后自己跟母娘说两句话，是吧哈？把家背嘞，给求个心安，就这样子。当上月初六初一十五，是广场地杯的诞日嘞。广场的家眷亲属都会过来神坛听书，准备各种斋菜斋饭，就替当地的村民，还有对各地来祭祀的民众。这边呢哈，这边挨到初一十五，都准备蔬菜。蔬菜讲很多蔬菜呢，蔬菜就讲有葱呢，有蒜呢，哈啊，但是有卵，但是没肉。哎，斋菜呢，斋菜就做唔得，有葱呢，有蒜呢，所以呢，道教就开始属于蔬菜了。啊，蔬菜挨到全部切开做，啊，所以呢，一家头就
六点开始，到七点半是有了。所以讲，养啊越来越多人。一般来讲，佮所有一拉位做生意也好，全部官员做生意也好，两头也好，官员也好，别人都会来。好，亚太中呢，已经慢慢来讲有的信仰，做我们的书记，哎，叫落雁也要做我们的，哦，叫叫钱要做我们的，没有钱呢，搞业就看我书记，哦，要没需要嘛，要没多钱嘛，那生命我不爱的穿钱。所以你是用到亚太会钱。当我来的时候，我也知道是说是台湾的一个在这里来办的，但我不知道是林先生，我这位朋友。刚好我在那吃斋饭的时候碰到林先生了，我说林总，我说你也在这里来啊？我说这里的老板好慈善，我讲，他说是他办的，我都觉得很惊讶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已经知道这个人都是一个很大爱的，在这里每个月的初一十五他都会办理一个，就是免费的，他不但说是给我们大楼带来，就是他在生意上好带来这些，他都一种大爱的，我真的很，我们也经常听到，就是我们回去也在讲，当我们每到初一十五，我们就会想到这么大爱的一个人就会在这里来，我们公司都会组织，一般都是有时候多车的话十步五步都会来这里来一下。就他来中国这边，我觉得他除了把他的事业在这里做得非常成功嘛哈，然后相对于把他的这些对佛的一些理念呐哈，很正确的观念想法，也会告诉我们所有就是来这边，哈，就是来这边参拜的一些我们这些人家一些信徒这样子。像林先生说的嘛，凡事都还是要以自己本身的心去做起，要向善嘛。往好的做。昆宋永年都是都悠扬悠长，充满法力同精神。当初无论男女老嫩，都做得投入片，得到一个完善老休息。可能也就是林秋林希望做的贡献本沙飞的最大期望了。土河南太空的创始有一群做田人，当日都会投入片耕田。林秋林来到也确实改善了自己的生活。你现在赚多少钱？800多。好，800多哈。800多。怎么样？还好吧？好。有没有什么困难？我们很好。有没有什么困难？没有什么困难。对啊。你林总把我们的困难解决了。哎呀，我来这边打扰了你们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你们辛苦了。对呀。没事。河南太空县头百年含做阳夏，出土河南省东南部华北平阳乡。自古以来以农业为生，不过因为上海经济条件落后，后生人大部分都到太都市去寻头路。故说林秋林到太空设厂，正经太富感受为当地的就业问题。当地就是本地用法。创业民生的成果。2012年，因为广东工资起动多，请工人无按简单呢。林秋林决定到河南太康去建厂。虽然事业创新还是土匪族，估计来到太康，天初会起电池行查，慢慢去顺顺来，看看来。一发现问题，硬是纠正，解决员工的问题。你这样从这边转角直接转过来，这个角呢就没有了，这样没关系吗？我不理，来，我现在这样哈，我现在这样踩到这边，我就这样转了，这样转不失败。这样吧，对啊，那你这样就不合格了。冬天因为贫穷。人口外移的情况当严重，留下来的大部分就是老人家、富人家同生人。当地的农民当日还是从头拜穷养，吃饱饭就骑电天通茶出门，到长期地拜耕田。
当初因为土地真俗，土地无得嘞。不过一下出台到昨日，由政府提供的补助，还受到林秋林的照顾，继续拓展其地背耕田，增加收入。也挨了一落仓嘞哈，啊，当时呢，我也准备也总共有10米高。啊，是因为中间呢准备当时的3500多到5000多的土地，啊，但是忙用都很多，所以讲无浪费土地，哦，人家田工不然那土地都无浪费，无浪费人都也下就有种菜也好啦，种苞菊也好啦，哈，种水果也好啦，啊，所以有一条农民这些土地呢，政府就征收以后，征收以后，比如讲一亩地可以拿到1000斤的麦秆，政府就供应1000斤的麦秆盆景。一条农民呢，就不是做，不是农药，也不是工资，也不是肥料，他一年就可以一亩地拿1000，拿1000，所以个农民他就无损失啊。啊，那外农民呢，因为他无体育工呢，无体育工呢，我想法就讲，哎呀，无体育工就身体呢，我看样嘛，无工作做嘛。所以所有农民，我都很热了，入来做，正常系唔是很热了啦，同佢冇关系。但是将心比心，有啲农民坐下了得咧，唔好。本来我呢，佢先入来做，叫人用钱，加将佢种种菜一条，如果我系要有50桶加种拿钱，哦，一张嘢就可以拿800也有，900也有，可以种菜啊，要收地来啦，要做按部头的树叶啦，哦，米食。看见人员，看见到希望，愿意做6点钟，早晨到3点钟，有的路通，好多到3点钟。两个儿子生的，哎，两个孙女，哦，那两个孙是个超生了，不，两个孩子，两个孩子，好，两个小哈，一家俩，不算人了，啊，恭喜，哥，哎呀，都说白羊大肉给了的。小孙子要个钱了，零花钱了，白要。这些都有了嘛？不给孩子要了。哎，对，他说一样，他说是的，他不必跟小孩要零花钱了，这边都有了，这些。哎，还给不少点儿，一年8、900、900多块，哎，怪好了，是吧？对啊，比所有邻居好了。是的，你隔壁的邻居没你好了。人家又不能了。哎，好，应该好，谢谢哈。哎呀，都来了，辛苦了，谢谢，怎么样？还好吧？好，有没有什么困难？我们很好。有没有什么困难？没有什么困难。对啊，你林总把我们困难解决了。哎呀，我来这边打扰了你们了，对不对？对，那你们辛苦了。哎，对呀，没事，这样我们在你领导下干得很有劲。啊，真的，谢谢。对一条农民来讲，最本一条感通的，唔要做得拿到业绩，因为林秋林连同天然最充实的后事，几多老几条晒上做多位。因为那边也全部都过生以后，就去个农田买庄，啊，有阿个业务体一样个咯，我就做一下副村买一大批不要的。啊，奖金比钱嘛，莫不然讲，哎呦，嗰阵冇地方冇好卖，哦，因为冇，因为地方冇人孵化，哦，所以讲亦都买庄，买都买搭起，可能一两百元应该冇问题啦，哦，人都考虑到其他深度上嘅想法。当时林秋林回到河南晒场，一方面系因为人工短缺。那我已经年年出去，也来也没到河南创业开厂。故说到拜到河南，最重要的天出的先来看看呢，这家也啥同爱天开拓事业的来也。我来的时候，因为我有一张银行，河泰银行，就直接去做的，哦，啊，所以讲其他无压力，我边做了较差，其他张银行都可以占据所有的。银行一般啦，所以佮都较吃盐做嘛。过去做银行就一两间的点点，较固定的银行本业。到太好家，我就要求佮做公司暑假做来同员工穷啊、失衰啊，做工人的宿舍啊，同工人穷啊、失穷样的东西
所以中央的宿舍，一间宿舍在十米上，就中央在这种，苏家家一两张也做下来，其实有办法十几户，耐心就还没拉了，十户就当然得了，到拜雷拉爷工厂，几天做外蛮耐一行行哎，困困哎，困做的本来也一些何为建议么？事业老次无见的，近来见增长。来爷正悄悄地体会到，原来阿爸人的作风都是为了本自家行较好。那我从小，我父亲都对我很严格，要长大才会知道爸爸对我严格的用心了。因为如果那时候他没有对我严格，可能我现在我也可能变坏了什么。他现在都一个多月都一定会来一次，那来这边大部分都是来看我。对，那公司上他是不过问了，主要是联络感情。对，然后聊的话也是聊一些，什么时候要结婚啊什么的。对，爸爸他每次来，那我有空的话我都会请他吃饭。然后因为我觉得吃饭那种增进感情，然后聊天可以聊得比较多这样，所以我一定都会请他吃饭。事业有成，子女又悄悄的成长，来也有自家的事业，我也没有好为归宿。林秋林对家庭同事业极尽无马的挂念，母鸡也承认还有一个最大的信念，等等的去实现。大家做药房代志的证嘛，恁就是做好些了，也爱愉快，因为也爱上六十人岁嘛，爱还可以身体健康嘛，爱也做工厂，爱都已经正常了嘛，接着我管理嘛，我管理爱将个精神来做。嗯，多高？嗯，总个咧，总高，来去做起来，我也都爱希望。还有，当当然要有市民用来带动起，爱准备讲亚生用来有办法带人去做七十米健美。托林秋林的心肝度，可能也只有一个：是老有所终，终有所用，幼有所长，煞非太同的理想。虽然唔系只是突然的佛菩萨，唔过做得服务沙飞，佢就会运用善忙的去做。就像对产品眉毛乜只嘅严峻把关，对当地居民需求的用心体察，本佢唔但将得到客户的认同，咪得到当地民众的认同，共同打造一个积极向善、向善向勇的美好生活圈。